另外，伫台中的警方即马是抓到利用投资咧拐骗的诈骗集团。这是一个53岁姓李的主嫌，伊伫网站顶头宣传讲来投资保证互趁钱，对2012年开始骗到今，已经骗走249亿。诈骗集团计共有47个嫌犯，即马嘛全部拢互起诉。警方来到这个吸收资金诈骗集团的机房，一个入来内底30多台电脑同时伫运作，警方全部查扣。警方查到的这个假投资真吸收资金的诈骗集团，发现姓李的主嫌先后设立42间龙头公司，得到投资人信任了后，再个假释澳洲外汇交易商的名义吸收资金，做炒汇、外汇甲期货交易。尾下个架设网站，讲有6%送钱的专案，保证获利，吸引被害人落单投资。暗过为2020年停止出金，被害人才发现互人骗去。自109年起开始借故不出金给投资人，该集团自101年迄今不法吸金共计美金8亿3千万余元。警方称查，这个集团为2012年到即马吸收资金249亿，先元摕来买真济厝、名车甲名贵的物件，敢若主嫌名下房地产都有93笔。警方拢总量到，包括主嫌在内，拢总有47个嫌犯。掌握林姓嫌犯等人提供账户移转不法利得，共计美金约373万余元，折合新台币约1亿1500余万元。警方表示，目前所在的受害者都有3100多人，嫌犯询问了后，互人依照违反洗钱防治法、银行法甲机会交易法上班。检方最近终结，依照违反银行法等罪嫌起诉，也提醒民众唔通随便相信保证获利的投资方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